我告诉你，大哥，那可是你领导啊，给他看看。都读过来，咱这边这有点是好点的。行，我这你说话了，咱就好了。你不说话，我也尴尬。是大牛中的，对，不是一个爹。肯定不是多。我操，还有三胖子的种呢，我给你看看。哎，就那哪儿？三胖子那吹牛逼，纯三胖子孩子。你看啊，那有的都不是这玩意儿，这种科技，有好多还有那个贵宾，实下来看，都把尾巴给弄断。是那个，一是那个是大牛的儿子啊，儿子帮忙操啊，硅胶嘛，动物界为了保证血统纯正，让国外培育那种纯种狗，优良的纯种狗，好多都培育，还过河要优化不行。没成功，我傻死了，这颜色真不傻。
都是没有话。看这眼神，看我眼巴巴的看我干嘛呀？没事，我不拿走啊！你有踏实干弄活了，90一个别死了。那关键还得把你让你这个你捅你。我操，哟，2天歌了，现在，看，你把这人看，往哪弄的？没有啊，啊，这真结婚，哦，这毛点，我告诉你，你看这毛多好，这毛色，而且还没擦皮。这真是邪了门了。这他妈有了，一个没有了，这个可能死了，一半，我也得擦。这毛是吧？我哪会？现在几个长毛？哎呀，现在看不出来，现在至少是俩能看出来。长毛，你看那个，那只是长毛。对，那个也长了。里头那个也是长。这个白是前少的都是俩长尾巴，一个短。猪毛毛的。